接下来有请华策集团公司训练生，有请。雷猴啊，老师好，我是你们的篮球男孩七号蓝，蓝是自然的蓝，不是篮球的蓝。你们这些队到底是什么？我们有个别名叫做口音队，因为他来自中国台湾，然后他有那个口音。我没觉得我有口音啊。是吗？他没觉得他自己有口音。那，通常有口音的人都不会觉得自己有口音的，对。对对对，我有时候在说话的时候，他们说我带有塑料普通话，我也不知道，但是真的有的。啊，大家可能不知道，塑料普通话就是湖南的一种特色普通话。你们是来自哪里啊？湖南长沙是吧？他湖南长沙，我湖南衡阳的。那我湖南衡阳的。跟我一样，我也是这个口音。嗯，你是，我看到资料上面你是民族舞蹈编导专业的。没有，我是民族舞，但是大学只能填舞蹈编导，我就。对，我知道，就是你自己本来不想做这个舞蹈编导，那个大学有那个舞蹈编导。那个大学有那个舞蹈编导。对对对。里面写的愿望是把其他练习生带成塑料普通话，可能会被我们带偏的。这么多人。你记得这个状态，希望你一直在这个节目里面保持下去。谢谢。